Hello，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本期视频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棒的软件，这款软件可以说是让装机员或者喜欢导等系统的朋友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福音，尤其是遇到 Win10每个月的大版本更新，会有一个很大的帮助。就好比如说刚刚装完系统，就会有一大堆补丁，就像这些12累积更新，这些都会比较大，往往都在好几百兆以上。新机器都还无所谓，有固特硬盘嘛，跑得快，对吧？很快就搞完了。但是对于老机器是不是比较头痛啊？尤其是上门去装系统，像一些 Win10它这个更新就会比较慢。但对于老机器，又是机械硬盘来说，遇到大版本的更新简直是一种折磨。但是呢，有了这款软件呢，就会节省很多的时间。那如何来操作呢？接下来就跟着我们的镜头一步一步来。我们现在开始，这款软件呢就是 DISM 加这款软件非常牛，官方网站下载到它，直接百度 DISM 加，直接搜索就可以了。第一个就是它这里只有一个版本，直接下载就可以了。因为我这里已经下载好了，所以我就不去再下载。下载好之后呢，我们需要准备好镜像，也是最新的版本，但是它呢也是还需要更新这些补丁。这个呢就是我从网上下载版本。然后呢，我们现在需要做的一步呢是在这个新建几个文件夹，注意这个文件夹尽量是数字或者是英文的，尽量不要选择中文，因为它这个对中文的支持并不是很好，它会报错，但这个报错的话呢，并不会影响你使用。但是作为一个强迫症晚期患者来说，我是受不了的。OK， 我们现在已经创建好了7个文件夹，这些文件夹创建好之后是用来存储解压出来的一些文件，这个镜像，这有4个版本，因为我这个是通过这个Win10的这个工具来下载，就有4个版本。这个0呢，我里面是有文件没有上完，用1号来做，这样我们直接点确定，这样它就开始挂载。因为它这个呢不支持多进程同时弄，所以说只能一个挂载完之后再到另外一个。第一个挂载完毕，然后我们下载第二个。挂载方法都是类似，都是一样的。选好版本之后，我们直接点确定，这样呢依此类推，然后把4个镜像挂载完毕。当然，你也可以一个一个镜像来。好，现在已经挂载完毕，单击打开，现在也打开完毕。让我们呢选择这个更新管理。如果说现在大家扫描的话，它是报错的，找不到这里文件的，所以呢，我们需要把这个文件添加到 config， 然后把它拖进来，然后关闭，这样再扫描它就属于正常通过了。然后这个呢，我平时呢也喜欢一次性全部扫描。大家可以看到，它虽然只扫描到一个程序，但是呢，这里呢有好几个可以更新的。那我们怎么办呢？别着急，我们先打开它微软的官方，可以打开这个网址，然后呢，这个网址呢我也会放到屏幕的下方，查找这个更新，只需要搜索后面这个括号里面的，比如说这个是 KB4592438，然后我们进行搜索，现在就出现了。像这种话呢，需要注意，它并不是所有都要下载，我们只需要下载相对应的版本就行了。像我们是 20H2 的，我们就直接下载 20H2 的，但是呢也要需要注意，它是属于64位的，是需要下载 Win10 20H2，然后是64位的。这呢我们到这边来直接点击下载，这样就属于正在下载。然后我们这个钟可以关闭了。下面这个。一般这种话是不需要去管它的，我们只需要大版本就行了。12月累积的，然后这一个是 NET 的，叫4586876，也是选择我们相应对应的版本。我们现在是下这个版本，我们直接点击这边进行下载。这2个就是我们刚刚下载的，我们放到桌面来，
然后这边呢，我们现在都不需要去管它，我们先直接选择添加，然后桌面选这两个，然后我们直接打开，然后到这里就要进行安装，后面的也是一样，以此类推。现在我们就慢慢等待它这些全部安装完毕。程序包是比较大的，这里呢需要等待一段时间。现在呢已经安装完毕，我们看一下它这些信息成功一个不适合我们先去看一下它这个哪个不适合当前环境，然后这个呢我们就直接保存就好了，直接保存。保存好之后呢，我们直接按DL 键就可以删掉了。然后之后的3个以此类推，保存好，然后就可以删掉。好，我们现在的镜像已经封装完毕，我们到物理机上面去测试。我们现在到物理机上面看看那个补丁是否已经集成到我们的镜像里面。这个呢就是我们刚刚导入到 U 盘里面的镜像，我们就以家庭版的为例吧。我们来看看是否集成了那个补丁包。大家都可以看到，之前那个补丁包已经集成。本期视频就到这，欢迎大家点赞、评论、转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